欢迎来到大漠国渡的有声 blog。拉拉山国家森林游乐区24号神木支线选择点。要凑齐神木，就要先走这条路，待会再回到主线上继续寻找神木。支线上还可以看到23号神木的残骸，所以以前这条支线是有2颗神木的。23号神木残骸，大漠觉得这木头还蛮漂亮的。如果可以带回家，应该是漂亮的装置艺术。